好，欢迎大家在19点新闻过后再次回到生活同乐会。那么礼拜一第二小时元气同乐会的现场呢，我们都会关心大家的身体健康。今天呢，很开心邀请到的是康健杂志的记者李嘉欣。嘉欣你好。好，你好，大家好。我们讲过，因为礼拜一大家都很萎靡，你知道吗？两天的休假，只有礼拜一都很不想上班，所以我们礼拜一一定要给大家元气之外，还要给大家颜值。所以我们今天来的也是一位美女记者，非常感谢嘉欣。康健这一期的 cover story 哈、我们要来他们讲的讲蛋白质哈、那如何培养出好的肌力，重点是你要吃对蛋白质。那其实刚刚我已经跟嘉欣在聊，就是说。这个东西其实你们已经报道过很多次了啊，为什么这次又会拿它来当封面故事？到底你们这一次要跟大家讲的跟以前讲的什么激励什么有什么不一样？其实我们以前真的这个题目其实应该是说它坦白讲不新啦，不是什么新的什么突破性的研究、对，可是其实我们这几年就发现说大家都好像听过，觉得说养肌力很重要，然后蛋白质很重要，可是到底怎么吃实践其实是最困难的，因为像现在很多人是外食，然后或说大家其实下厨自己煮可能也不多、然后加上你每天你可能都会听到各式各样的饮食法，所以大家可能都会说好，到底高蛋白饮食是什么，然后怎么去实践它，怎么吃，我到底要吃多少，我吃什么样的东西，所以其实还是很多人有很多困惑。然后我们每次都看到读者都说只要是跟高蛋白饮食的东西大家都好认真，很抵御率很高。听说你们只要讲到这一集或是这一次的高蛋白饮食增肌减脂饮食，然后就大家都很认真，很疯狂，对，点阅率也很高，然后课程也都是。那你有发现到底是什么人在看吗？就是说他是有固定年龄吗？是真的都是年轻人想要健身的，还是其实年长者也有？其实是不同族群，其实就是为什么我们这次要讲这个从高蛋白来讲，就是因为以前我们可能会讲说瘦身的人啊，可能就是什么少吃肉少吃油啊，或者说老人家可能就是怕胖啊要少吃，可是其实发现说不同的族群其实现在很关键的这个营养素就是蛋白质，所以我们才会想说我们想要针对不同的族群来介绍说到底你要怎么吃，吃多少，然后才能达到这个目标。所以其实这一次我也有看他们，当然我是先让他讲，就是说因为过去我们其实跟康健一直长期都有合作嘛，我就记得我们其实有讲过肌力，那所以这一次的重点我刚让嘉欣讲，这次是告诉你在训练肌力当中当然有很多方法，包括重训啊什么什么，那个不是他们这次要讲，他们要讲的就是肌力里面不可或缺的一个营养叫做蛋白质，而且必须要吃对，因为不同族群的人吃的量跟不一样。对，种类呢，种类其实差不多，可是处理的方式可能会有点不同，也不一样，所以大家注意这次是包括什么样的人什么样的族群要吃什么样的蛋白质，可能量以及烹调的方式都不一样。对，然后呢很有趣的是我讲一个东西大家一定就耳朵都竖起来了，他告诉你其实你是可以喝真奶的。对，这也是我们最大的亮点。我们就觉得说大家听到都很开心哦，从现在开始每天一杯你要看你是哪一种人，只有一种人可以只有一种人可以，我等一下我们再讲。所以呢从现在开始耳朵拉长了听当然也欢迎大家上 YouTube 因为现在你所看到的，你在 YouTube 飞碟联播网所看到的这个影像就是我跟嘉欣现在正在跟大家聊怎么样吃对蛋白质。那当然除了告诉大家怎么吃分量等等之外，很重要的是他们也很认真的去采访了几位名人那有几个，如果今天要讲到这个如果是以健身来说，大家第一个想到的健身真的很多啦，但是这一位他真的是属于健身名将当中的谐星吧。谐星，应该是一个天王，我也不知道潘若迪老师，有没有去访问潘若迪啊？真的很好笑，他已经57岁嘞。对，但是他就是还是一样的精实好，所以我看一下你们这次拍潘老师的照片。潘老师的照片在哪里？也是笑容满面啊！潘老师怎么在？我要看啊！不是你要，你知道我要讲潘老师依然精实啊，57岁哦。你知道我有一次看他包上哪一个节目啊？然后主持人就一直在弄他，你知道吗？就在弄他，就说他的牙齿，因为他牙齿真的太白了，你知道。
白到一个，有还是很白，还是很白，依旧很白这样照。所以我只想看那张照片，他牙齿有没有露出来？他非常喜欢露出他的牙齿，看起来就是很阳光灿烂的灿烂57岁老男孩。对，因为他带给元气，带给他的学生，所以要很灿烂。可是说真的，57岁这种体态真的不容易。所以听潘若迪怎么讲，然后另外还有就是大家非常熟悉，很多女生都很喜欢，我自己也很喜欢他的形象。那我跟他在一个对，可彤，好，可彤，林可彤哈，林可彤，名模林可彤，对，那他也是一样，大家知道吗？他的体重，增加了，他是在重训之后吗？开始重训，然后也开始重视一些饮食蛋白质的摄取之后。他的体重增加10公斤，吓死人！模特听到体重增加10公斤会吓 死了。可是他的衣服 size 竟然小2号，没错。怎么做到的？然后另外还有就是广告女王庄淑芬啊，真的是女王级。所以其实你会发现，这一次你们找的三个人其实是三个不同族群、不同类型。这是淑芬姐哈。那淑芬她跟可彤又不一样，为什么？年龄不一样，工作不一样，对，需求会不一样，对不对？所以这也是你们这次特别找的三位，希望说找了不同的族群。好，所以这个等一下我们都会聊到。那我们就先开始来讲，就是真的我要讲，如果说这一两年来大家最重视的这个健康议题，当然这种你说癌症什么一定是 always 永远都会在，但是增肌减脂确实是这两年突然间冒出来，没错、对。那然后大家都会说，哦，那我是不是先练身体，我就要喝高蛋白，对对对，等等等等。但是又有人跟我们说，其实高蛋白不能随便喝哦。为什么不能随便喝？还有高蛋白到底它里面的蛋白是因为怎么样的成分？大部分应该都是植物性蛋白，它也有对，但是也会有乳清蛋白，就是合成的蛋白。对，那但是当然，我们的所有的营养师，我相信你们去访问，一定都会告诉大家，最好是从天然的食物里面来摄取。对。先来讲，如果今天我希望我自己的线条更好看，更 fit， 更健康，增肌减脂，蛋白质到底它的重要性在什么地方？其实哈，我觉得可以先问问看大家，就是一个想法，就是说大家觉得说到底什么样的人要练肌肉哈？什么人都要啊？对，因为其实很多人都会还是会有一些观念，就觉得说我就是想减肥，然后我就是想说，我不是想要练得很壮啊，就觉得说练肌肉好像就等于很壮，那就说，我想要减肥，我是不是只要少吃就可以？然后我其实或者说我多做一些有氧的运动哦。可是其实我们这样就发现说，在我们身体里面消耗能量最重要的一个部分，其实我们的肌肉。那如果说今天呢，我今天是一个正常的人，我的基础代谢率其实就是看到我肌肉的这个成分组成。那如果今天我肌肉越多，其实我就算不动，我肌肉也在帮我消耗任何所有的能量。所以有点类似说，今天我身体里面有个自己自动去帮我大量消耗能量的组成，它就是肌肉。那这个肌肉怎么样养成呢？其实如果今天你的蛋白质摄取不够的话，你的肌肉就会很流失的很快。那其实我们现在就发现说，台湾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觉得说自己平常的就是蛋白质摄取量怎么样，可是我们过去的营养调查我发现说，其实国人的那个蛋白质的摄取量普遍都有点稍微不足一点，我觉得怎么可能啊？大家就觉得，我每天都吃了一公，就是我都是常吃肉啊，就是、都大鱼大肉的、啊。对对对对，其实整个普遍来算的话，蛋白质会有点不太够。然后然后尤其就是我不知道听众朋友可以自己看看就是说当我们给大家一个数据参考就是说当我们40岁以后，就是这个肌肉啊，你每10年它就会自己减少大概8%的，就是会自己流失掉。每10年，对，大概就是在10年内，你40岁以后到50岁的之间，你的身体会自动流失在8%的肌肉量。这个数字我第一次听到，可是我现在才知道我当年安胎流失多少。你刚刚讲是10年，对不对？40年，每10年几岁以后？40岁以后，可是30岁以后就会比较容易了。然后到40岁以后开始，你看40岁以后每年流失8%嘛，到50岁这不是每年，每10年，就是在这个期间。我40岁的时候怀第二胎，然后我就安胎，安了113天，就是完全卧床在医院。后来41岁生嘛，就是生的后来。我就是没有办法走路嘛，因为它是肌力完全流失，这是我这辈子第一次知道，原来
肌肉量会这样子，你不动，对，因为你平常你说你就算没运动，但你每天还是有走路啊、做事、拿东西啊，你每天这样都在训练，拿东西干嘛？这些其实都有在活动。那我们那时候是真的完全不动，完全不能动，他是不让你动，这样、连上厕所都不可以这样。然后后来我生完小孩之后，我是双脚是完全没有办法走路的。那开始慢慢慢慢慢，我记得是过了大概过了半年以后，我才可以有办法持续走超过15分钟的路。过了半年之后，其实童文姐你的这个啊，你看一个是40岁哦，然后另外一个是我们有一个调查，其实是知道说你卧床啊，就是像很多人在长辈送去住院嘛，对啊，只要卧床10天，你就躺着不动，你的肌肉就会少1公斤。对啊，然后你知道我那个时候啊。后来我有去复健啦，我后来去给他们看，没有没有，我先去复健，但是我没有时间去复健，但我给医生看，他就说你这样子，他们这样算，就说我大概就是那113天，我大概不是只有腿，他说你是全身性的肌肉流失，他说大概流失掉40%左右，哎。很高哎、很高哎、四成，大家知道四成有多高吗？你你40岁之后每10年才会。少8%，然后你又在流失，对我、那個、你又躺床躺了这么久，我就是那100天流失40%，所以后来为什么我开始重训，然后开始注意就是这个蛋白质的饮食，这样，那是因为我必须把它养回来，但是因为最近后来因为这一年身体又有些状况不好，所以又开始暂停那个重训、那你就很明显的感觉到。肌肉就是不见了，对，其实很可怕，肌肉真的流失了，有比我们想象中快一些。然后大家以为不要想，你不要觉得说，哎、欸，我那个流失好像没有什么感觉。我最近开始觉得，我常常有的时候不小心会跌倒，你知道吗？怎么讲到已经是这种高龄族问题？没有，因为我觉得是不是因为我之前有训练，然后现在又没有训练了，所以我那个肌肉的那个支撑力，有可能你的身体感觉也会有点不太一样。再加上因为我之前流失的太多嘛，我可能就算我在一年的重训，我其实并没有把我的肌肉全部长回来，应该是要持续，但是我现在没有，年纪又大了，所以反正告诉大家。肌肉很重要，对，而且其实同学你刚刚流失的哈，有一部分应该也不算是都白白流失啦，因为我们身体只要意识有生病哈，或者说生产，然后你需要大量的一些新陈代谢修复的时候，其实蛋白质就是要拿去做这个组织的修复，所以很多人就说，哎、我其实我觉得我好像很瘦啊，没有关系啊，我肌肉流失也不会怎么样。可是你可能只要生病的时候，或是你今天有受伤的时候，你的恢复就会变慢。因为蛋白质就是负责在修复我们组织的嘛，所以其实你那段时间是它流失有一部分也是拿去用啦，也不用拿去用就对了，哦，有可能有可能拿去养我的小孩啦，对对对对对，所以其实还是说很重要蛋白质。所以我们就来讲不同的族群，因为现在就讲到嘛，因为健康的人跟可能生病的人他需要的量就不一样，对不 对所以我们就来讲不同的族群每天要吃多少蛋白质。对，我觉得大家可以算一下，就是说我们给大家一个一些数据做参考，就是说健康的人啊，一般就是说最保守我们就觉得自己的体重哦，每一公斤就是要吃到1克的蛋白质，对，那通常如果多一点就是1到1.2左右，这个是一个正常的，这是正常的成人，所以就是说如果你50公斤的话，你一天至少要吃到5克到6克，没错，那5克到6克很难吗？50五十哦，因为你是50公斤，对对对，对，50，50克到60克，大概是多少？是什么东西？对，我们待会可以帮大家去做一些对照，就是因为我们有教大家说有一些蛋白质怎么对照，那所以我们可以大概先知道一下自己需要的一个量，然后我们待会再来教大家说，那你要吃多少东西哦？对，那。减肥的人，我们可能以前就想说，减肥的人是不是都要少吃啊？对对对对。然后，哎，是不是练肌力的人才在那边一直喝高蛋白啊？对。可是其实减肥的人哦，比这种有在重训的人哦，你可能要吃更多蛋白质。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我们在减肥的时候，我们都会吃很少的东西，对不对？然后我们东西吃很少，我们可能营养素会不足。这时候身体就会知道说，哎，我能量不足啦，那我要去哪里消耗呢？我第一个就会从肌肉里面来消耗。对。所以如果你蛋白质又吃的不够多的时候，它就一直消耗你的肌肉。对，它瘦掉，就很多人为什么说，哎，为什么我减肥完怎么越减，就是说，哎，我复胖的时候反而复胖得很快，或者说你看有一个人他最近瘦得好快哦，可是半年以后，你看到他说怎么这个人又胖完，然后看起来又比较松，对对对，会比较松，就是因为他减比较松，好讨厌哦！就他都是减掉的肌肉，他当初减的时候其实瘦掉的是肌肉，那他后面再继续吃回来的时候，他长的是脂肪啊，所以他整个人的比例就会越来越差。
Oh my！ 对，因为之前医生就有发现说，有个之前有个少女啊，她就是减肥，她去看体重门诊，她就说为什么她体重就一直都减肥失败？对，结果就营养师就帮她一测啊，就发现说她的肌肉的那个比例啊，已经差不多跟老人家差不多了，嗯、就是有点也是肌少症这样。就说哎、欸，那你以前就问她说你以前到底怎么样？她就是说哎、欸，她都是靠节食在减肥啊，嗯，所以就变成说她长期一直这样反反复复都是不吃蛋白质的营养，她就是什么东西就可能说什么现在不是很流行苹果减肥法，那个我跟你讲，每天都吃一种东西。我20岁的时候就用苹果减肥，你有试对不对？然后一天我就送急诊了，真的，我就是一天吃苹果吃三颗，早上一颗，中午一颗，晚上一颗。我那时候还在念大学，然后隔天呢，我就没有办法出门，我就血糖太低，我室友就差点叫119把我送去那个。很多少女都这样，我以前是吃什么拔辣啊，然后其实这就是营养素不足嘛，然后所以你可能就成功的瘦下来了。你看起来是瘦的，但是。松松的瘦，但是松松的，对，但是那是不健康的，没错。所以我们就说减肥的人哦、喔嗯，其实反而需要一公斤要吃到2克。你就这样想，如果你要减肥的话、嗯，你就是比一般正常情况你要多吃一倍，对，差不多，其实差不多是这样子。所以如果你是50公斤，你就要吃到100克的蛋白，对 对，我们用50公斤来算，对，有一点点不容易，嗯、所以大家要认识一下说，我们待会就教大家说怎么去看哪些东西蛋白质比较高。对，然后如果是增肌跟重训的人，对，其实差不多就是1.5到1.8，嗯，比减肥的人稍微低一点点而已。对，可是其实你也要比正常多一点，哦、因为你要长肌肉嘛。那熟龄的朋友、嗯，那熟龄族其实也是跟正常人一样，我们大家也是抓1到1.2啦，可是会希望说。再多一点点。那如果今天老人家是有这种什么卧床啊，或者说他肾脏疾病，对，他可能就是有比较应该这样讲，肾脏疾病的话就要少一点，因为肾脏疾病的话，可能他跟蛋白质的摄取会要限制一点，所以会希望是0.6到0.8克啦。对对对，这个时候通常哦，你在跟医生讨论的时候，他也会给你一些建议。那如果你今天是手术。或者说你今天是躺床哦、嗯，就说你身体有一些组织需要修复、受伤的时候、嗯，其实你也要吃到1.2到2啦。其实大概都是、嗯，我觉得我们大概可以抓个1.2到2之间。其实这就是你有特殊需求的人可以吃，嗯、因为你要帮助自己修复组织嘛。所以其实我那时候卧床的时候应该要多，对对对，但没有办法，因为那时候是躺着，他连吃饭都是躺着，你根本吃不下去，食物都会逆流，所以是吃不下去。所以那时候常常都是就是每天喝。高蛋白哦，低鸡精，每天喝低鸡精、嗯，因为你没有办法吃东西下去，嗯、然后你没有胃口、嗯。但是我那时候就是每天吃牛肉，嗯、可是我可能一餐、嗯、我吃2块牛肉，我就已经吃不下了，因为也都没有动啊。对，你没有动，你而且其实肉比较容易会觉得没有食，很容易饱足感很多啦，所以你可能会吃不到。所以我们已经知道。每天应该要吃多少蛋白质？你用你的体重去换算、嗯。那接下来我就要知道说，哎、嗯欸，除了克数之外，我现在知道克数，但是到底它代表多少东西？嗯，我们其实这次有帮大家准备一个图啦、嗯。这个图就是告诉大家说，我们就是以一份，就是说在营养的计算上面，我们会一份就是7克、嗯、7克的蛋白质。那大概有哪些东西呢？大家就可以把这个图哦记在脑子里面，就说你大概觉得今天可以。吃到什么样，是不是都有把这些东西吃下去、哦？那其实你看呢、喔，我们七克啊，我们今天提供给大家就是12个。12种 对啊，我刚给大家看的哈，然后大概就是84克的蛋白质的量了，所以大家可以在这个里面去增增减减。那基本上我们可以给大家一个观念，说鸡蛋一颗啦、嗯，大概就有7克的蛋白质。难怪上次那个蛋聊，大家记得上次我们有请一位教授来讲蛋、嗯，他说其实成人一天吃到8到10颗。的蛋都是没有问题的，对，他指的就是说，如果你都没有从其他的地方来摄取的话，你看，如果是10颗的话，就大概是70克，对，对不对？一个成人如果60-70公斤，对，其实就差不多，他差不多就是，所以真的是有道理的。不过就是大家一定不可能只是只有吃蛋，等一下，等一下。饭一碗跟面，但也是有蛋白质的，它有蛋白质，对，其实。我们平常吃的食物里面都会有一些蛋白质，只是高或低。像你看，你吃了一碗饭哦，然后跟一颗蛋就有7克。那我干嘛要吃？那我就不要吃饭，我吃蛋就好了。很多现在大家在做这种低糖减肥的人啦、啊，是这样，就是会这样子会去换、哦，或者像我，其实我昨天啊去吃那个牛排啊，嗯、就是那种铁板牛排嘛。然后我就刚好听到隔壁有一个人就说啊，老板，我要把那个铁板面换成多加一颗蛋。嗯，然后我说，哎、欸，这一招不错，赶快立刻也去跟厨房说我要换，就把、这个、可以吗？对，有一些老板可能会帮你换啦、哦，就是你就把你的那个淀粉的主食啊，你就多换成一颗蛋。
好，所以这里的食物我很快速的念一下，但我觉得大家自己去买康健来看一下好不好，比较因为他们可以对照，实在写太多了。对，有蛋起司一片，嫩豆腐半盒，对，吐司两片，也算是有、也有一颗鸡蛋的这个同样含量的蛋白质，没错，饭一碗，面一碗，可是面一碗是大约两碗饭的那个分量，对不对？以及热量也是，肉大概一两哦，然后奶粉3到4汤匙，无糖豆浆一杯，豆干一片，鲜奶一杯，哦，鲜奶一杯也有一份的蛋白质，饺子片8片，但就是八颗饺子，你在吃八颗饺子的时候就会有的那个不包含馅料，不包含馅料，光是皮它就有一份蛋白质。好，所以这个大概先告诉大家，因为其实这、他们最希望是大家知道你不同族群的人你吃的是不一样的量，是，但是当然是不是种类也会有点差异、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回来之后再聊。好，欢迎回到生活同乐会，今天礼拜一元气同乐会，我们很开心邀请到的是康健杂志的记者嘉欣。嘉欣这一次来跟我们分享的是康健12月份的杂志的 cover story， 吃对蛋白质，轻松养出好肌力。刚刚在上一阶段已经告诉大家，不同族群的人你大概用你的公斤来算你每天要吃多少克的蛋白质，然后以及到底有哪些的食物可以拥有蛋白质、可以让你吃进多少。那可能很多人会觉得哦，原来饭也有，其实饭也有的。但接下来我们就要讲，刚刚有讲到不同的族群，是，所以我们现在只知道量，但是要怎么吃不太一样，对不对？对，有些人不太一样。我们来分一下，比如说想瘦身的人，我要怎么吃？好，如果单纯哈，就是说，当然我们还是蛮，就是不能说所有人都一定要，就是每天要重训啊，每天一定要吃到这么多营养。可是，当然有一种需求，说想瘦身，可是又不是这么真的有很多时间去练肌力，或者你真的没有要练肌，只想靠饮食去控制一下的话哦、那我们刚刚有讲到，就是说想瘦身，你自己的体重哦、每公斤要乘以2克，你每天至少要吃到这样嘛。那我们可能要先让大家知道，就是说，其实如果想瘦身，大概还是要算一下自己的一个基础代谢率啦。那现在网络上或者我们杂志上也都有帮大家整理一下，说你基础代谢率的公式，它可能会跟你的年龄、然后跟你的这个性别，然后跟你的活动量有关。你先抓出一个自己的基础代谢率哈、那像我觉得我们大概啦，女生哈，大概一天的基础代谢率大概都是1200到1400之间。我觉得大部分人没有，大部分没有。你知道我没有去，我还没有去做那个重训之前，我基础代谢率连1000都不到，这么低？对啊，所以都不敢吃啊。因为稍微吃就胖啊，对，所以不行，还是要运动好吗？好啦，真的还是要运动。然后你算出自己的基础代谢率后，你一天大概吃的量，你的热量总热量就是要在这个基础代谢率，不能超过这个值，但是也不能低于基础代谢率，因为你低于基础代谢率的话，你身体就会开始消耗你的这个，然后蛋白质也会营养不良、对对对对。那知道这个以后呢，再去看说自己大概每天要吃这些蛋白质的量，然后你去估说，好，假设我发现说我今天可能要吃。我早餐要吃3颗蛋，那我大概就要知道一下说蛋的热量哦，蛋一颗大概是我们平均算70卡好了、你可能就有210卡、你就消耗掉了、所以你就要去看说哦，你一天就是其实你要同时看到你一天总热量的控制、可是你要再把你基础一定要吃到蛋白质的热量扣掉、你才知道说你今天剩下多少热量可以吃其他食物哦。对，其实虽然大家会觉得说好像算这些东西有点麻烦啦、可是真的我们问过好多好多营养师哦，就是说减重成功的人你其实一定都要花一点时间去帮自己做这个、而且其实啊，我因为我身边有太多这种类似像这样的朋友啊，你就觉得我听到他们都觉得不可思议，我还没算那个克数啊，我的健身教练他是连盐都有克，对对对，但他就是因为他们当因为他是那个健美选手，所以当他要去备赛的时候是很可怕，当然我们不用做到那种地步，对，我们不用那么，可是其实好像也没那么难。我看他们有一些人就是一段时间之后其实他非常轻松的就可以从出一个大概从各种食物当中，他知道他今天取了一个什么到他的餐盘里面大概就是几卡了。 对， 對，其实不用算到那么精确啦，可是你久了，所以我们都会建议大家要去看营养标示，因为现在很多东西都会有贴这个营养成分嘛，热量。
那有些现在有很多 app 可以算，你就自己帮我自己估一下自己大概吃的量哈、嗯。那所以你就是要以总热量为主，不要超过自己每天应该要吃的这种热量、嗯，然后再把你的蛋白质、嗯，基本上就是哦，我确保我吃到了我体重的两倍的这个蛋白质。对对。那大概哦这样子去控制，其实大概两周三周，你一定就会看到一点成效。你就是光是饮食调整哦，你没有去运动的时候、嗯，你都会看到饮食成效。对对，那这个是比较瘦身的部分需要注意。对对对，嗯、那如果说现在是我同时希望，现在很多人都是希望瘦的健康一点、漂亮一点，就很多人会练线条嘛。对。然后还有我要去做一些重训哦。对。那这个时候我们刚刚就有告诉大家说，有一个刚刚就是有个小亮点嘛，就是我提到可以。就是为什么好像减肥还可以喝珍珠奶茶哦？那就是这一些人才行。对，就是你有在做重量训练的人吗、這個？对。但是这个原理是什么呢？就是很多人说啊，我练重量训练是不是我就要一直喝高蛋白哦？可是其实现在我们发现一件事情是，很多人在重训的时候呢，他的碳水化合物是吃不足的。就像刚刚童文讲，你说你很怕吃饭哦，你会觉得说我们要少一点淀粉，对不对？对。可是现在当我们在长肌肉的时候，如果我们需要练出肌肉。碳水化合物呢，它会帮助我们肌肉的这个修复跟组成、嗯嗯嗯，所以当我们练完肌肉，然后补充蛋白质的时候、嗯，它就有点像是一种促能量，它就是促进你说、嗯、啊，我肌肉会长得更好。嗯、可是很多人说，如果说我都不吃淀粉的话呢、嗯，其实反正你练一练，你练不起来。有啊，我那时候就有被骂、啊，你就有被骂，就是也不是骂，就是教练就一直觉得说，因为我常做错就快要昏倒了，你知道吗？对啊，因为你就然后教练就是对教练就说你还是要吃饭啦、啊，他说碳水化合物是一定要，而且现在的观念是你做完重训半小时之内你要赶快补充，没错，不管是蛋白质还是碳水化合物都要补充，所以同时补充的时候、嗯，珍珠奶茶它有珍珠是淀粉对不对？然后鲜奶有要用鲜奶，不能用对，不能用那种奶精，对对对，所以你就可以喝半杯，给自己就刚好是淀粉。粉跟这个蛋白质的补充，那但是这是要重训的人才能这样子哦，不要说哦，好像大家就我们教大家要一直喝珍奶，所以运动的前后哦，其实你反而可以吃这种高糖、嗯、或者一点面包，对对 对，让这个血糖赶快去快速补充你消耗掉的这个血糖，然后你的肌肉就会生成的比较快。因为有的时候我就是吃一颗蛋。然后我这样就是不够，对，我就去做训练，然后一到一半我就快要昏倒，然后教练就会说你刚又没有吃，你有没有吃？你今天有没有吃早餐？我就说我有吃蛋，他说不够，他说一颗蛋真的不够，他说你要吃，你要吃淀粉，他说你要吃一点碳水化合物，没错，对，所以这个是还是要运动前后反而可以吃，或者说你最想你忍耐很久，你想吃面包，你就是重训完赶快吃的时候。我们真的太，我们怎么那么怕淀粉？你怕不怕淀粉？会，我好怕淀粉，对，怎么？那么怕淀粉不过对啊，所以其实重训是好处啊，因为你就不用怕，你就可以吃你最喜欢吃的这些东西、欸、可是我们家山宇跟我说他很爱吃饭，他好瘦啊，他说他之前有的时候一餐可以吃两碗饭，他是天生体质没有了。然后他说他以前还比现在瘦，他现在减少淀粉量然后他还觉得好像比以前胖。我跟你讲，年纪大了，你不要以为这可能是跟年纪永远二十几岁，你也是快要迈入三字头。对，那老人家的话哈、哦，有一个可以提醒大家，就是说老人家最大的问题是说，他们觉得吃肉吃。咬不动啦，然后会很不喜欢。对啊，我爸妈就是这样。对，然后到了年假就会说什么啊，吃不下。对对对对 对，那怎么办？其实这个时候就是我们会想说，刚刚的这个蛋，对不对？嗯。一颗我们平常是吃水煮蛋，老人家我们就把它做成蒸蛋。哦。你就要改变那个食物的材质。对。然后豆腐，你就可以多利用豆腐，因为豆腐比较嫩嘛。对。然后或者是说很多的肉啊，其实营养师有教我们说，我们在烹调之前啊，我们就用那个刀尖。菜刀的刀尖去把那个就是去拍，有点像是我们在拍猪排这种里肌肉的感觉，就用刀尖打断，对，把它的打断、嗯，那这样肉质会比较嫩，好、嗯，或者你把它这样打成一个绞肉或什么、嗯，这样子的话，老人家就比较可以吃得下，让它能够补充得到足够的蛋白质、嗯，就是你可能要改变烹调的方式，哦，对，那我们这次其实有提供一些食谱给大家，我觉得大家可以就是在看我们详细去看我们来说这些食物要怎么做，像刚刚我看到那个想瘦身的，嗯，想瘦身的食谱，我看起来这个就是我常吃的、欸，哎，你常吃的哦，就是因为我常。鸡腿对，就是南瓜子青酱鸡腿排，它其实就是它其实里面就是它真的没有它没有饭呐、啊，它没有淀粉，对。可是它是用鸡腿排，然后南瓜子，南瓜子就有一点比较好的那个 omega 3，就是
油脂嘛，就可以有放到里面去。那青酱当然就你自己做或者怎么样，对，或是其实你撒点盐啊，香料也 OK。然后他们有特别提说，没有说减重只能吃鸡胸，对，因为很多人都觉得说减重只能吃最瘦鸡胸肉，对啊，其实鸡腿肉跟鸡胸肉的营养跟蛋白质含量其实是差不多的，你只要把皮去掉就好了。对，然后还有一些三明治，比如说像他们这边写是毛豆、番茄、生菜，对，总会三明治，那里面其实是还有含鸡胸肉片啊等等，然后有大量的青菜，然后毛豆也是一个很好的蛋白质的来源。其实大家平常，哦，因为重点是毛豆，平常不太容易带着一个肉一直出去啦，或者你平常带一包毛豆，然后你在公司或什么，哎，其实可以吃一点点，它就是一个蛮好的零食。知道啊，现在其实真的蛮方便，像是那个Seven。Seven 啊，他以前的话，你想吃蛋白质，你就真的就只有茶叶蛋可以吃。可是现在真的有比较多，像他们现在有那个专门就是那种鸡胸肉，对对，哦，那个鸡胸肉卖超好的，尤其你知道在那个健身房旁边啊，它永远架上都是空的。对，哎，一小块就要差不多99元，还是大家还是都会买，因为它如果因为很方便啊，你不太可能带着一个肉一直在外面一整天嘛，所以我们才会说，其实你可以带点毛豆，然后或者是豆浆，这种都是方便携带又好补充的蛋白质。然后练线条的，你就会发现好像就有比较多练线条就会对有饭，对，大家可能就还是一定要吃点饭，然后五谷饭，或是吐司面包，或是这种春卷皮啊，就是你还是要把淀粉算进去里面。对，然后如果是抗肌少的哈，我看到你们的就是蒸蛋，对，对不对？还有我们也是有准备鸡胸肉沙拉，就是有一些菜蔬菜类的嫩鸡胸沙拉，对，嫩鸡胸沙你可能先疏肥过吧，就是烫的时候你不要花太多时间烫，你不要让它吃得太老，这样。好，那我们就来看看，只剩五分钟。就很快速的讲一下这三位，因为你们其实今这次找的三位代表刚好就是这三种，是各是一种。第一个想瘦身的案例的话，你们的代表人物就是可彤，对不对？对，可彤的话，其实我们那时候在跟他聊的时候，我们就发现说，可彤他有个原则，就是说他大部分很多自己喜欢吃的一些外食啊，他会自己烹调。那他除了自己烹调以外，他每天他有，因为其实大家就想说，我们为什么这么问可彤，也是想说，哎，这么忙哦，要怎么样能够确保又可以吃到这个丰富的这个蛋白质？他就有提供给我们说，他平常他是属于练线条的啦。对, 对, 对，然后但 是对，但是它其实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原则，我就可以提供给大家，就是说我们现在都会觉得说啊，让自己煮很麻烦哦，然后就要炒很多菜啊或什么的。那可彤就是说，他平常其实我们还有拍他，就是请他提供他自己煮的东西的照片哦，就是说他平常其实蛮喜欢，就是把青菜跟肉、鸡肉或是牛肉炒在一起，就是一个盖饭的概念，就是我就是只炒一道菜，这个菜里这一道菜里面就是有蛋白质、有青菜，然后我就可以铺在我的饭上面。那其实我三种东西、三种营养素都有了，而且他的饭是里面可以看到五谷饭，里面还有很多。豆哎、欸，这是黄豆吗？黄豆，它直接是黄豆饭哎、欸。对啊、就是，所以就你看，这里面就是有碳水化合物，然后你又有黄豆、豆类，然后豆干、肉，所以其实不用说好像自主就真的很辛苦啦，你就把这些种类的东西炒在一起，然后你就吃一份。它偶尔有时候就我煮个鸡汤，我就是把这个鸡腿肉丢下去熬汤、那也很方便，你就可以马上就吃到这个蛋白质。哎、欸，我们来看一下林可彤的那个运动菜单，我对这个蛮有兴趣。他说他也讲，因为现在的观念就是真的跟20年前不一样。20年前是说运动完不能吃东西，我跟你讲，真的一直在变。可彤的运动菜单，运动前一根香蕉，几片麦片。饼干或是全麦吐司，一个手掌心的坚果或是半颗烤地瓜，这应该不是全部吧，就是或者啊，所以可以选。可彤是说、因为如果运动的时候你是做很轻微这种，可能是瑜伽的这种，不见得一定要、可是如果你真的要开始去做这种要有氧长时间飞轮重训、你其实前面就要开始补充一点。因为像我的重训，那时候我上到，因为我是请专业教练嘛，上到后来其实我的课程是蛮 heavy 的，所以我只吃一颗蛋我真的会昏倒。对，然后重训后你就可以吃一碗牛肉面，然后煎鲑鱼或者是鸡肉沙拉，然后搭配杏仁坚果奶豆浆，然后它会加高蛋白粉。对、就是说你觉得不够的时候，你就加高蛋白粉。可是跑步前后也不太一样，他会喝运动饮料加一点坚果，或吃一颗茶叶蛋配豆浆。对，哦，这不太一样。好，再来我们来分享的是淑芬姐，淑芬姐，你们是把它当作是瘦身代表吗？对，或以及她其实也是有练肌肉啦，也是有练肌肉，因为其实淑芬姐真的让大家觉得很惊艳，就是说。
哇，他整个人他体脂才22.7耶。对，然后他其实他之前也是因为他做那个椎间盘突出的手术、哦、然后做完就哦就医生跟他说你肌肉会萎缩，对对对对，所以他就觉得说嗯，那他一定要去做重训哦。那楚芬姐他就吃很多鱼啦、嗯、他自己就是会吃很好，因为鱼也是一个很好的蛋白质嘛、嗯、那我们刚刚有问到是说哦，到底植物性蛋白质好还是动物性蛋白质好、嗯、其实动物性蛋白质它合成肌肉的速度会比较快，就是说效率真的会比较高、哦嗯、但植物性蛋白质其实也有好处，一来其实也蛮环保的啦，就是大家现在就说、啊、好像吃很多肉也是不太好、喔、那另外说它其实是对于这个控制心血管的疾病啊、嗯、或是降低这种脑中风的风险会比较好一点，就是说我们还是可以有一部分是从植物性蛋白质来吃，所以其实均衡是最好的。哎、嗯欸，我觉得他讲的这段话真的太好了，我要把它写下来贴在我自己身上，就是千万不要让自己空腹太久，再忙也要准时吃饭。我也告诉同事，该吃的时候就要吃，不会因为你去吃饭一小时，世界就垮了。我想，哎、欸，你每次吃饭都很紧张，你以后要天天提醒我。每次他都，盛宇都说你前一阵还没有去吃饭啊，而且他帮我买回来，已经一小时，你怎么还没吃、啊？其实好好吃饭，好好享受那段时间是不错的啦、哎，不会让你这样说。好，接下来要看我们的天王，亚洲健身天王。其实。对，其实那时候潘老师，潘老师也是还，我觉得他也是蛮酷的，因为他哦，我真的很喜欢他，他很有趣，嗯、他有一个，我觉得大家可以记得这个啦，香蕉牛奶啊，香蕉牛奶，对，因为香蕉牛奶也是，嗯、你看牛奶有蛋白质嘛、嗯，然后香蕉是碳水化合物，那、嗯、我们大家讲说香蕉其实或地瓜都是很好的蛋白质、碳水化合物的来源，嗯，所以你打一杯香蕉牛奶，其实你就是你不见得真的要去喝高蛋白的饮品啊、嗯，你就是运动完以后你就是来一杯。很简单，同时就摄取到这个很好比例的这个蛋白质加碳水化合物。它可是它感觉热量好高哦。其实不会，因为我们以前喝蛋的香蕉牛奶应该都是外面太甜了，就是很多你外面买那种有调味乳的、嗯，它一定是加了很多的糖。哦、那大家自己打真的不会，对，其实就还好。像我会自己打洛梨牛奶，哦，洛梨牛奶是很好，对，可是洛梨牛奶它更肥，它是油脂比较多，对，但是它是好的油脂，那你可能就还是要有一点碳水化合物进来，对，或者你就可以加一点点香蕉进去搭配这样。哎、欸，真的耶，潘老师说他重训之后就喝香蕉牛奶，对，然后呢，他能。它重点，你看它的早餐呢，它也是热豆浆配上蛋饼、嗯，或者是说三明治，然后荷包蛋，再加一个火腿三明治或饭团，因为它有在运动啊，它在重训，它肌肉很多啊，所以我才说大家一定要去算自己的基础代谢率，因为它的一定很高。我每次看我健身教练的便当，我都快吓死，它可以一个满满的一个那个玻璃保鲜盒大盒的饭，对，可是它一定还有比如说配鸡肉，而且它最常做的东西就是炒饭。就跟可彤的那个概念是一样，全部都在一起，他把所有的东西全部炒在一起，然后这样吃，然后他当然有算过，因为其实像已经有在练肌肉的人、嗯，他反而常常会吃不够，所以他觉得最方便的方法就是把所有营养都放在一起，他就一次赶快把它吃完。对呀、啊，但是我觉得我们都还没有到那个境界，就是反而是要注意一下那个量啦。哇哇，这个时间已经来不及了，到了，但是呢，很有趣，而且其实显得非常实用哦、嗯。那所以大家如果对于这方面有兴趣的话，欢迎可以去找康健12月份的杂志来看、嗯，那里面的就是 cover story， 其实就是我们刚刚所讲这些内容，但是当然还有更多，因为我们大概讲了时间不够了。我们有做很多图在网络上啊，大家可以上去看。好，那今天再次谢谢李嘉欣啊、谢谢康健杂志记者来跟我们分享，谢谢。哦，又到了这个节目的尾声了，时间过得超快的。那听完刚刚我们所聊的吃对蛋白质，轻松养出好肌力，有没有看一下你现在手边正在吃的早餐是什么呀？或者是呢，中午是不是想一下午餐可以吃什么？算一下自己的体重，然后看一下蛋白质的克数，希望大家都可以轻松养出好肌力，重点是要健康，好不好？礼拜一希望大家元气满满哦，因为很痛苦，你还要撑4天。好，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里喽。明天早上同一时间，飞碟联播网生活同乐会，我们空中再见。我是童文，拜拜。